乌克兰火烈鸟导弹大幅度升级，这现在已经升级了，每造一颗火烈鸟需要6个小时，而且降低了雷达可见度，就敌方的雷达就是能监测到你的几率下降了啊。然后呢，飞行高度可以低于50米了。低空飞行的话，雷达啥的、防空系统啥的，你那防空系统有的都没有反应。这火烈鸟导弹这一块，这技术都不是乌克兰的，西方国家的，你知道吗？他会啥呀？他直接就造这玩意儿。这一块武器又升级了，这乌克兰越打越强，绝不是谎话啊！